天苍苍，野茫茫，大胖就爱下厨房。今天我媳妇回来了，高低给我媳妇整点硬菜啊。这几天我媳妇维持孩子挺辛苦。哎呦，今儿风太大了，昨天晚上又下一宿雨，挺凉爽的。走，买菜去。哎呀，昨晚上雨下的老大了。嗯。哎，给我来根血肠。行。吃饭了啊？给我来几根柳根吧。哎呀，你搁这干啥呢？回来就打扮一下子哈。那媳妇脸不得梳梳头。行啊，我整菜，你收拾吧。这个季节你就来吧。冬天来了，就是酸菜，上顿下顿酸菜，下顿酸菜。你要整点酸菜大包子。哼，你乐啥？我会发面。不光吃真的，吃的吃胖了。不可能。哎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哎呀，这大锅，看看，红色泥巴要了吗？要了，来检查送货泥。这大锅，往里一煮，汤，熬好，大白儿，这骨头汤能不能来不成太多。今天就我跟你说，多喝汤。这要是留着明天第二顿会，明天斌斌来，那谁要有口福呢？不是没口福，好像这长皮儿跟那天的不咋一样了，又一样，就是粗点。嗯，这大血肠，你就说，别人看着这血肠都馋，他家这血肠做的该咋是咋的，说不行。嗯，还不老。嗯，还带小葱花的，嘎嘎好。下入半勺香辣酱。少许黄豆酱，葱姜蒜干辣椒，下入柳根子，海鲜酱油，加水，盖盖炖上。泥鳅啊？啥泥鳅？柳根子。啊啊！这菜多好啊！这地道的东北冷水鱼啊！下蒜苗，蒜苗炒笨鸡蛋。哎呦，今儿菜太硬了，这是高压锅烀的大骨头，准备蘸蒜泥吃，家常大凉菜，蒜苗炒鸡蛋，酱焖柳根鱼，哈尔滨红肠，这还有酸菜血肠啊。哎呦，今天这六个菜太硬了，高低喝点好的。开灶，师傅笨鸡蛋老好了。嗯嗯，上我老丈人家给我老丈人拿点笨鸡蛋。我老丈人说我有，你给我拿这玩意儿。你也有，够他俩吃的，我感觉也有。嗯，忘了，原来攒着点还要给你拿去。嗯，咱可不要。嗯。拿点苞米，崩点爆米花还行。闹呢？你大奔苞米能崩爆米花？能。奔苞米崩爆米花，老好吃了。长那马路牙用那大锅，放炮那个。那崩一下子，崩完你吃啊，都不用刷牙，吃完崩一会儿。啊，哎呀，没给我小姨子发一张啊，这是给我小姨子做六个菜没来呀，他不
来说，你说人家不着咱呢。嗯。火烧讲话了，让道是礼，不来是喜呀、啊。嗯，配合这小天太有意境了。外头秋风扫落叶。昨晚几点下的我不知道，但是早上我起来一看，嗯，是黑的，我寻思就下雨了。人间烟火气呀、啊，最抚凡人心呐。血肠夹不住啊。碗挪跟前去。好吃到香晕呐、啊！啊，钓鱼吃一个吧。嗯。那、啊、太好了。哎呀，来瓶好的。嗯。哇塞。嗯，倒上。几两？二两啊！必须的，小杯，来，整一口。嗯嗯，这事你就咽了。嗯，你就记住，你那个杯是二两半，我这杯是二两。这个哪二两半？二两半多。多一点点。哎呀，整口大凉菜。嗯。突然间，这菜索然无味。哎呀妈！缺一个陪酒的，媳妇儿你猛点儿，你干呀！哎呀，你好菜，你配好酒，好酒的配好人儿。哎呀，你这人不行吧？嗯。我看彬彬说啥？这个指定是彬彬。嗯，我可不想去了，咋的？有事儿。我到现在我就吃了个菜团子。你现在来不来？等你一会儿。吃鱼啊。今儿哪个菜都行。嗯。大骨头棒我就磕一个。啊。人家讲话了。你小姨子来菜多好，今天小姨子属于放鸽子。本来一次见小姨光吃的菜哈。嗯。我可没这么说啊。来，朋友们，感谢大伙支持，明天见。我说一点不扒瞎，开饭店好几个上我家吃饭，都说我做菜硬，包括厨师啊。人家那个我的妹夫咋说的了？厨子都给你点个赞。明天见。